OK，来，这礼拜我们来开一个不一样的东西。应该是讲这样，这是属于真品。好，我们玩 BB 枪的人蛮喜欢买真品的，但是应该没有人会去买这种东西真品。这个东西是跟老板情商借来玩玩看的，因为之前老板有曾经想要做像这样类似的产品，然后所以他就从美国特地买一个这东西回来。然后那时候，后面的话是没有成案啦。不过想说，有的话就跟他借过来玩一下。好，我们把它打开来看一下啊。这个算是15还是14年？这个已经非常久以前的款式了，这是相对比较旧的款式。然后这边有原本有说明书啦，还有那个配件，不过应该是我那老板把它弄丢了。应该，然后下方这边有这个六角扳手，应该是在锁它下方这两个锁的用的哦，解开这个锁再用。然后它是靠，因为它是电子锁，所以它会有充电线。好，这是 micro USB。好，然后它给你2张。怎么讲？就是所谓的 RFID 啦，哈，这是 RFID 的卡，OK。那基本上它的指纹的话，我已经有稍微做了一下记录，哈。这个是指纹钮，你把它压下去，压一下你会发，哎，它有发光，哈。哦，有了，好，打开了，好。它打开后里面就是这样，因为这个是比较早，它是比较早期的款式。它这个需要用手这样去把它推上来，那它比较新的哈，如果有机会的话，你可以去网站它的网站去看。它新的这边会有2只那个气压棒，也就是你一解开之后，它自己这样上来，哦，它会这样自己抬上来，而不像现在这个只是这样子，有没有？啊，你要自己把它掀开，然后拿里面东西，然后呢，上锁方式反正你就把它靠上去就可以了。哦，它这样子它就上锁。那你也可以透过磁卡，你要先压它亮了之后放上去。哦，你会听到一个那个声音哈，它会有那个马达解锁的声音。那它内部的空间并没有想象中的大。我这个是 G18C 啊，因为我前面有加装，这是电枪啊，G18C 基本上。这样是放进去，G18C 如果这样放的话，基本上是可以放，因为你们不要再加上我前面这一段那个战术鱼骨的话是可以放，没有问题。然后这边还可以，至少还可以再放1到2个弹夹啊，这个可以放到1到2个弹夹。那它这边有一个比较大的缺点是在于说，它里面没有那个固定泡棉哦，它没有固定泡棉，所以简单讲，这个东西基本上就是放在家里面，然后就是放在比较隐秘的地方，防止小朋友去碰到而已。好，所以它如果你要把它带出门的话，可能有点困难度，因为它没办法固定，可能里面枪里面敲，也会有走火的危险。好，G18C，最常见的 M92，好，M92 稍微小一点点，但基本上都还放得进去，大概也都是可以放。可以放1到2个弹夹，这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。好，贝瑞塔的 M92，好，那这个的话，HK45，这算是比较大型的枪一点的哈，H 点四五都比较大。那因为这把一样是电枪，前阵子才买电枪，所以我这弹夹不能卸下。那基本上点四五的话，基本。它弹夹大概也是这么大，所以一样可以放进来。好，那 Colt 这个就4寸枪型啊，我们讲就比较小一小，比较小把的，这比较适合家里面的哈。家里面的话比较适合拿这种比较小型的了。好，这样子的话就摆得就很漂亮，比较刚好了哈。刚好就整把枪前头这边，如果你要再加一点泡棉也比较好去加。那其他的枪型就是超过4寸以上的枪型，可能就比较难去做固定。好，我们来一个非常热门的
John Wick 那个枪到底能不能放进去呢？这个已经超过，好像电影是 5.4 啊，哦，5.4 寸，基本上你可以翻到后面这边已经放不进去了。这个一看就知道是绝对放不进去，所以啊，哦，如果是John Wick就不用想了哈，这个是不可能放进去的，因为这个实在超过，应该这样讲，应该是五寸以上的枪型，基本上应该，我想接近六寸应该都是放不进去的，哦，这也算是大型枪。那我们就做一个很简单的趣味，这算是趣味了，因为原本是要把它当成商品来做开发的啦，哦，那后来也没有成案，所以就是拿来开箱给大家看一看。好，